最近上海好多女生她都跟我吐槽，说自己就想找一个不抽烟不喝酒情绪稳定不泡吧天天踏实上班的男生，哪怕倒贴她都愿意嫁，但是死活就是遇不到呀。这样的男生如果你还单身，真的不要再藏着躲着了，赶紧站出来，上海的女生在等着你们呢。大家总能看见大龄剩女焦虑到睡不着，可是很少见大龄剩男着急，为什么呢？因为女生年纪大了会长皱纹，颜值会下降，婚恋价值是不可逆的下滑，这也是男生择偶最看重的。所以女生很焦虑，而男生被剩下的大多都是因为穷，但穷是可以改变的，他们只要拼命赚钱，那等有钱了，就算40岁也能找到合适的。女生的青春和颜值一去不复返，焦虑自然会更强烈。这位女士在相亲时点了各种高档菜，最终账单高达28000元，让男方当场愣住。饭吃到一半，她便借机悄悄离开了餐厅。我就从来没见过这么不要脸的男人，你说你没有钱，你出来相什么亲呀？昨天那个相亲对象不是约好了请吃饭吗？然后呢，我也就点了一些时令的菜，像帝王蟹呀、黑虎虾呀、小米辽参这什么的。然后呢，我就看他家菜品还不错，我就又点了3份小米辽参，还有3份燕窝。我就想着这些打包带回去给我的闺蜜也尝一尝。然后呢，我又点了1只帝王蟹，我说这个要妥善的打包，我要带回去给我弟弟尝一尝，因为他没有吃过嘛。这位相亲女说，饭吃到一半的时候，男方说出去打个电话，没想到这一去就再也没有回来。她说，我足足等了2个小时，他都没有回来呀。我给他打电话，他也不接，我给他发微信呢，他竟然把我给拉黑了。最后我也没办法呀，只能刷信用卡，那可是28000呀，真的是把我坑死了。有网友说，那不是自作自受吗？我觉得现在90后的有些女生真的觉悟了。我是第一次接到这样的女孩子，她跟我讲要求，你们听一下。她是个90年34岁，她说我可以不要车不要房不要彩礼，然后也不要3金不要5金甚至可以不用办酒席。然后这女孩子提出了，如果有男生要她可以倒贴5万的彩礼。她也说不希望这个男生说长得又高又帅，只要有一个正常的工作，不需要太体面爱他懂他就行。你们觉得这样的一个90后的大龄女生你能接受吗？现在不光是没钱的男的不敢结婚，就是有很多男的他有钱他也不敢结婚。很多男的都会说，如果这个钱花了能过得好也行，如果花了这么多钱还是经常吵架，相互埋怨相互抱怨，到最后可能还要离婚的话，那真的就是竹篮打水一场空。主要是什么？现在的婚姻变数太大了，人都不可控，所以说有很多人就是即使他有钱他也不敢结婚。现在的婚恋市场正在发生着微妙的变化，今年明显的感觉到不少女生开始着急结婚了，甚至在彩礼和房子这些硬条件上都愿意坐下来商量了。但结果却让人意外就很多男生现在反而不接招了。现在的真实情况是就是很多男生已经彻底的谈累了，觉得娶妻成本太高，索性选择躺平，不再考虑结婚。那按照这个节奏发展下去，那过不了几年，真正心慌的可能是女生。近年来，中国的剩女现象持续引发讨论。不少女性在20多岁时，把大量时间和精力投入到学业与事业之中。她们忙于考研、考公、求职、升职，希望先站稳脚跟，再考虑人生大事。等到30岁左右，开始认真规划婚姻时，转头看向相亲市场，却发现同龄的优质男性大多早已结婚生子。与此同时，近年来房价居高不下，就业压力持续加剧，收入减少，让许多年轻男性背负着沉重的经济负担。买房、买车、彩礼以及未来养育子女所需的庞大开支，令不少人感到力不从心。面对越来越高的婚姻门槛，一些男性选择躺平，不恋爱、不结婚。因此，所谓的剩女现象其实并非单纯的女性问题，而是整个社会婚姻结构变迁的缩影。36岁本命年结婚，我上岸了。
你现在是不是正在经历家人的疯狂催婚？是不是刷遍了社交软件，却觉得这辈子可能要孤独终老了？作为一个34岁之前还是资深剩女的过来人，今天不讲虚的，你任何时候都不要停止搞钱。我也曾经天真过，32岁那一年我裸辞，以为单身是因为工作太忙了，想腾出时间专门相亲。结果呢，那半年除了更焦虑，没有任何用。姐妹们记住一句话，千万不要顶着大龄的标签，还背着失业的包袱。工作和事业是你在相亲桌上最大的底气。我今天看了一个数据啊，说的是什么呢？就是95后还没有结婚的男生有71%还没有结婚。那么也就是说，10个男生里面还有7个人没有结婚。你不感觉这个数据非常可怕吗？你现在上大街上，你面随便拉一个年轻人，你问他，你说你不结婚的理由是什么？他可能跟你说是追求自由吗？他只不过就是不把自己心里的话说出来而已。其实真心话就仨字儿，没有别的了，就是没有钱，就这仨字儿，这才是这个时代最大的真相。博主说，父母那一代人结婚很简单，摆上几桌酒席就算成家了。孩子出生后，和小伙伴们在院子里玩耍，虽然日子过得不算富裕，却也充满了欢声笑语。可现在不一样了，一般来说，结婚就要买房，男方为了买房，往往要掏空父母的积蓄，自己再背上20-30年的房贷，每个月固定支出就得1万左右。这样的压力摆在眼前，还有多少人敢轻易踏进婚姻？女人怕的不是老，而是怕你老的时候还是一无所有，没有任何价值。但凡说这种30岁大龄女生的视频里面，都会有人在下面评论说，我看上去不像30岁，我看上去像20多岁。我现在要跟你们说一个扎心的点，虽然确实很多姐妹保养的很像20多岁，但是你要记住一个点，你只是像，就是你看起来像20多岁，但是市场并不会因为你看起来像就按照20岁的规则跟你去谈，所以一定要认清现实。这位婚恋博主说，很多来找他咨询的大龄女性本身条件都相当不错，在北上广深拥有房产，收入稳定，生活独立。他们想找一个条件和自己匹配的伴侣，这样的期待应该说是合理的。但对于一个条件优秀的男性来说，他很可能会想，既然我可以选择更年轻的女生，那为什么把目光停留在30多岁的女性身上呢？为什么男生都不想结婚了呢？这个问题我问过好多的男生啊，他们跟我说的一致原因就是因为没钱。对，就是因为没钱才不敢结婚。一个89年的男生跟我说，他说芷墨，你看啊，现在恋爱得花钱，最主要呢，花了钱你大概率也是没有结果的，钱花的也差不多，最后人没得到。其次呢，就是有些人确实他买不起房子，也干脆呢直接放弃了结婚的念想，直接躺平，因为没有女孩子愿意跟男生吃苦的。这个女生一直一个人过得挺自在，但当她看到身边4个姐妹先后步入婚姻时，她不由得想，是不是自己也该结婚了？我的基本情况，过年虚岁就33了，未婚未育，主动单身3年。开始在我收到姐妹们的请帖的时候，我是很惊喜的，因为虽然她们比较晚，但是找的对象条件都还挺不错的。她们甜蜜的笑容，还有我家人的一些声音，突然间就有种被甩在后面的落空感，就像在考场里大家已经答完卷，慢慢的离开了，而我还在冥思苦想。我发现我找不到以前清醒淡定的感觉，换来的是脑袋全是雾，我看不清未来。我开始质疑自己的选择，是不是有些感情将就一下也不是不可以？我为什么非要主动单身，非要踏上梦想的征途？到头来会得到些什么？历经思绪后，他想明白了，人生没有标准答案。如果一个女生对未来的期待是结婚生子，那就去实现好了。但她很清楚，自己的人生主线是自我成长和追逐梦想，那就按自己的节奏慢慢来，也不必去羡慕别人。30多岁没结婚已经成常态了，我身边30多没结婚的一大把，离婚的也有不少。这说到底不是不想结，是根本找不到人，不知道人去哪里了。以前找对象还能找个理由说没车没房没钱，可现在呢，有车有房还没结婚的反而更多了。那问题出在哪里呢？一个很现实的情况就是，农村的姑娘被县城的小伙子娶走了，县城的姑娘被大城市的小伙子娶走了，最后就剩下大城市的姑娘和农村的小伙，这2个群体在相亲市场上根本不可能碰得到。博主说，有些人单身久了，早已习惯了一个人的生活，也渐渐失去了重新认识新人的勇气。他们担心自己的生活节奏被打乱，也不想再花费精力去和另一个人磨合。而对于大龄未婚的人，
很多人的第一反应往往是这个人是不是有什么问题，不然怎么会一直单身到现在？还没见面就先被贴上了标签。最近在和我做咨询的姑娘里，碰到好几个都是和我说，哎，我已经几岁了，我很焦虑，我压力很大。我一定要告诉所有有类似焦虑的姑娘，你现在要做的是把自己状态调整好，日子过好，然后你的脑子就会更加清晰，看准一个是一个。我们怕的不是再多找1、2年，怕的是因为着急拉到篮子里就是菜，又踩个坑，这个才是真的耽误时间和耗费元气。大龄女生，如果说你自己有房有车有事业的，我真的建议哈，你可以选择不结婚，你没有必要出来受这个窝囊气，更没有必要说我们这种红娘 PUA 你。每次我们在给男生做推荐的时候，给他安排女生的时候，男生第一句话就是问，哎，好多岁呀？哎，这个女生多大了啊？长得乖不乖？照片能不能发给我看一下？然后他才会问这个女生的学历、工作、家境。没有男生一上来会问，哎，这个女生有没有房有没有车啊？她一个月能挣好多钱。所以你们发现没有哈，男生女生他们在相亲市场上需求是完全不一样的。当前的婚恋市场其实对大龄女性是非常不利的，这个有目共睹。确实年龄大走结婚生子这条路，而且竞争对手还是年轻小姑娘，因为目标客户群体都是优质男，那自然会落于下风。可是问题来了，为啥一定要结婚生子呢？是希望婚姻能给自己带来什么好处呢？你都大龄剩女了，这些年不结婚不也过来了吗？怎么就想不通呢？首先，我是不建议姐妹们轻易的去相亲的，除非你的家境和学历都非常的好。总之，家境学历普通的女生找对象一定要大胆的往外走，不要仅限于你附近的人给你找对象、给你相亲，通过健康的社交方式去结识更多的人。但最后也是最重要的，你要有让自己幸福的能力，因为这辈子无论你和谁过，你最终都要跟内在的自己过，而且你要把自己修炼到不怕失去对方的勇气，这样子你才不会失去自己。你呢是你世界的主角，你要让自己内核稳定，会有一种别人失去你才是他的损失。宁波很多低收入的大龄剩女啊，已经焦虑的发狂了。为什么呢？因为舔狗时代已经结束了，现在的舔狗啊，已经活得非常清醒了，不再充当备胎发红包送礼物了。毕竟现在大环境不好，钱呢也比较难挣，他们开始独自面对自己的压力，而且现在的舔狗啊，非常的警惕，不会轻易上当受骗。所以那些还习惯吃喝不愁、没有独立生活能力的女生啊，越来越难找到合适的依靠，所以焦虑感每天都在加重，对于未来啊也是非常的迷茫。大家好呀，欢迎收看38岁女光棍的日常生活。今天又是一个人到达了普陀山，这已经是一个人独自来到普陀山的第4年了。曾经为了一些世俗的眼光而焦虑，为缘分而辗转，现在特别喜欢能量磁场很强，能让自己心安的地方。什么时候来普陀人都不会少，但是一点也不会吵。在普陀山你就慢慢的走，这一路听潮音闻香火，在海天佛国里允许让自己慢下来。如果再不解决大龄剩女的问题，她们未来就会成为社会上的定时炸弹。这是昨天一个男生的原话。现在厦门单身男女比例已经达到2比8了，他觉得剩女越来越多会导致社会不稳定，还会形成恶性循环。优质男生的流通性低，再加上未婚生育政策的开放，很多女生的眼光太高，最终可能导致更多人成为大龄剩女。也有人认为剩女是女性选择自由的体现，这事你们怎么看呢？为什么越来越多的大龄剩女开始崩溃了？无论她们表面表现的多么的坚强啊、自洽、自由，当时间的倒计时开始响起的时候，每个人都是绕不开现实的逼问啊。有的人开始自我检讨，说早些年自己太挑了，对不对？以为永远有机会，对不对？结果一转黄金年龄没了，优秀的男人也走远了。有的人呢放下身段，开始公开征婚，不再的谈什么灵魂这个匹配、三观契合，只要求你肯娶我就肯嫁。在上海静安区社区服务中心的一次小型访谈中，30岁的设计师张月道出了许多年轻女性的共同心声。她坦言，母亲那一代的婚姻模式让她对传统的性别分工产生了深深的质疑。我妈每天忙着做家务，父亲却很少参与，这样的生活我不想再重复。这种态度在90后、00后的女性中并不少见。对他们而言，婚姻不再是生存的必需品，而是一种基于平等、理解与精神契合的选择。随着经济独立程度不断提高，女性对婚姻的期待也随之提升。她们渴望的是互助、尊重与共同成长，
而不是回到传统角色的框架里。值得注意的是，家庭内部的性别分工正在悄然发生变化。上海某婚恋平台2025年的调查显示，已有62%的男性表示愿意与伴侣共同承担家务，相较2015年上升了38个百分点。这一变化说明，年轻一代对家庭责任的理解正在逐步走向平等，也为未来的婚姻模式带来了新的可能。好的，今天就跟大家聊到这里，请记得点赞、订阅、留言，并分享给您的朋友。感谢您的支持，我们下期节目再见。